嘞，我是天主。你是太进攻了。对对对，那是还能可以吃。那两个呢？你做外婆了，恭喜恭喜，来来。女儿，你，她做太公嘞。太公。你家里没有网是吧？这边没有，我那边有，这边没有。嗯，那没办法的。嗯，不要不要，真好吃。我现在家里装好了，然后家里有网络。哎，快大装好。这边本来有，后来又。台北一下子面试那个老爹，这个哪样？台北夜市啊，一条街那个夜市，那里吃，他们昨天吃的，那里吃的吧。红烧牛面做全肉，为你上菜哦。哪有？那你点一个鸡肉，这个盖上去也是。